但相公已经来啊。表妹，表哥，哎，小姐，你免歹势啦，伊是你的未婚夫，你何必着惊见笑咧？恁伫遮慢慢仔讲，我来去迄边，小等下就来啊哈。秀王。你为怎样会来这么远的所在？母亲年迈多婚，我是去南海普渡寺，去求神庇佑母亲身体健康，路过此地，想到表兄你会伫路边伫咧卖主将家严理世间，家中生活真艰难，父母遗养托书汉，为求生计百足叹。阿金问好，这件小可黄金是我向阿金老大人表示敬意。表哥，你无权提示。好，我就代替我的母亲，伫遮甲你收这件黄金。表哥，但愿你会当来去阮兜寄托，听后若是受气。会当金榜题名，感谢表妹。你甲白玉堂身受什么过节？无啊。无？那安尼为什么伊处处以你为荣呢？情在珍珠啊，有见过面，我想不出这是为何爱那。颠簸的异乡，家人无受幸，为何？将我当着面啊！你把江湖死的规矩，也为何见怨？你该也知啊！将命假正你也绝无这款会当啊见啊！哦，我明白了，迄个鸟甲鸟鼠啊，本相去有所相也。
来如此，哈哈哈哈哈！真是无事生非，阁是安尼讲点意思。你想应该如何来处理这件代志？包大人，为免伤了江湖上的和气，在下想明早奏明皇上，去掉二鸟这个防护。去掉二鸟的防护，这行无可能。为什么？因为君无戏言，圣旨既出，焉能收回呢？既然皇上唔肯去掉这个防护，那么我这只鸟必会做着含空岛迄5只鸟鼠的挑战。事情既然演变到如此，典技师，你想要怎样来处理？包大人，在下想，不如就暂时离开开封府，以免甲包大人你带来麻烦。安尼也好。你是不是想要去找白玉堂？我若是无去找伊，伊必然也会来找我。搁再无偌久，迄只毋成鸟就会死甲你共款。哼！哎呦，老五的啊！你哪只要死啊？哦，你一个鸟也夹袂着，煞想要鸟鼠夹鸟鼠哦。嘿，你若安尼哦，是会真歹看。是谁讲我鸟夹袂着？你看，迄敢毋是鸟鼠夹死鸟呢？啊，迄只，哎呦，好啦，煞去啦。当时啊，看拍死一只即个山鸟仔囝，是有啥物通好用的啦？四哥，你免伫咧轻视小弟啦。搁再无偌久，我着你看到迄只毋食鸟龙背上。哎呦，煞去咯，听真多啊啦！你若要放臭屁吼，就去荒尾啦。四哥，要若像你安尼讲，我毋着无法度通除迄只毋食鸟咯。哈？啊你鸟鼠想要甲伊教？安怎？我敢摸多少？笑亏就真笑亏，讲话亲像伫放风吹，亲像苗仔讲鬼话，讲恁娘咧压袂过，讲恁阿嬷今年13岁，想要杀死鸟，水中我是镜中花，你若要放屁，就去风尾，才袂臭气乱飞啊，乱飞。住手！哎呦喂！死地你！大啊，你都唔知老外。免讲，我拢总知影，拢是你暗讲话。啊生喙本来就是要讲话，啊若有喙阁袂讲话，安尼就狗去。免讲遐尼多，莫讲就莫讲。够诶！姑弟，古兄已经甲你抗遮尔多遍，现怎你拢唔听我的话？大哥。南极点鸟啊，海马刀，一手点满枪的鹰拿火。我将鱼鸟啊先拍倒，免得乌珠啊受我这的过啊火。五弟你唔通啊！
就喵喵喵，啊气，你就气，功夫胜负唔免比啊，唔免比。万一惹到鸟受气，互伊鸟尾一个点，喵！你这只鸟鼠仔囝，都惊一个半小时呀，半小时。哼！我真相信，伊只唔知影有啥物通缉的本领，我偏偏要甲试一看卖，慢走。五弟，敢讲你唔知影南极电招，也是甲咱同款，是极义中的一位好汉。咱不应该为着这点仔小事，来伫咧自相残杀。何况古兄甲伊深交已久，五弟，敢讲你无念及古兄？哎呦，老大呀，那伊即马吼是大到比皇帝佫较大啦，但伊的心目中免啊，还佫有你这好啊个，你这白虎。你减讲两句，并无人会讲你下狗。好嘛，哎，我莫讲安尼毋就好啊？毋对哦，即摆袂用个无讲的哦。大个啊，啊，佫几工啊，就是你的生日啊呢，啊，一定会足侪豪客来咸光岛，甲你祝贺的，看有影无？你甲看，看这只鸟鼠仔囝吼，有够无风度的啦！啊，不时就起到一个面一条，敢若苦瓜咧。到时阵人客人来，你安尼吼，是会去互人笑死哟。这边讲了上对。你敢毋是真久无见到白姑爷的面啊？这一摆，咱来去甲罗公爷拜寿，恁就用伊见面，互诉thương情。啊，这里不定就是咧。来拜。
我虽然甲罗峰深交已久，也毋过一向拢无见过面。我一摆会向伊送礼贺寿，伊是毋是会感觉真突然？而且会拄着白玉堂。目前白玉堂对我成见太深，万一伊若毋听我解说，一定会闹起冲突。也安尼，罗峰伊对我的想法会安怎？是毋是会误会讲我是趁着伊的寿诞，才故意到咸光岛来引发事端？大爷，啊你若唔行搁坐遐，若收万去吼，人拜寿拜煞歹势咧。我看安尼，这个礼物你就替我送去就好。啊你咧？我不爱去，我去是要安怎甲罗万贵讲？你就讲这个礼物是邓林辉叫你送去，一时来不及收拾礼单甲拜客，请原谅。其他啥物你都唔免讲。你若出声，我就会离你的命。我拜托你做一件代志。是什么代志啦？啊，这我当去，啊，我会随时等背后监视你，有听无？来，跳，比方话，邓技师令人送礼物来。要等于衰人呢。伊都，令人送礼物来，本人无教，这分明是无生意来度好。伊是故意要向咱冒死行为。好，我来找伊。大哥，亲像这种无诚意的礼物，咱无需要来收。好，破白鸟。鸟鼠仔囝，含你这唔食鸟啊，你就食袂着，你哦是有够闹开哦！就是在等。大爷，大爷，走，连家人呢？走。哪里到位？好啦，我讲啦，你莫去啦，我讲了你才去啦。在倒位？讲，伫个湖边啊！哎呦！我爹啊！到底要安怎啦？店长，店长，我等你出来！店长，好我出来！出来，跟我金毛鼠白个当高粱几招！我敢要目睭看你这破白鸟，我都教我这金毛鼠！